是 AutoCAD 2021 Mac 版。我们今天要来做的事情是如何习惯 AutoCAD Mac 版的画面。如果过去用过 Windows 版本的同学，应该很明显的可以感受到它的操作界面其实跟 Windows 有非常大的不一样哈。比如说 Windows 我们的工具行啊都是在上面，那但是 Mac 版它就是定位在左边，是没办法做更改的。那再来就是我们的图层，我们的图层部分呢 Windows 版也是定位在上面嘛，但是我们的 Mac 版也是定位在右边，这是也是没办法做更改的齁。好，再来就是呢我们的工具列呢，这边是 2D 平面的工具，那如果你点到旁边的 Modeling 点下去，那我们就会看到 3D 建模的工具，那这个部分我们目前是不会使用到，所以我们都一样是开 Drafting 就是 2D使用的版本。好，那再来接下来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左下角的地方，在左下角的地方我们可以看到 Model， 那 Model 很顾名思义嘛，就是我们的模型。那模型的旁边我们还看到 Layout 1跟 Layout 2， 好，我们把它点下去，我们就可以看到什么是 Layout。Layout 就是假设你今天想要输出一张图，那我们就会来到 Layout 的地方，就会看到我们想要的那张图。但是如果我们平常在画画的地方，你可以看到这边其实不能画画的，点上去它是不能画画的，那要怎么办呢？我们就回到我们的 Model 点上去。如果假设你今天开起来的画面呢，它本来是在一个 layout 的状态底下的话，那么你要如何画图呢？就是当然就回到 Model 的情况下，那就可以画图。接下来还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，就是每个人习惯的画面其实不太一样。那它预设的画面呢，其实就是一个深色网底。那如何去更改这个深色网底呢？我们有3种方法可以进入到更改网底的这个画面哈。那第一种方法呢，就是我们点到这个 AutoCAD 2021这个点上去之后我们会看到 Preference， 那我们点下去就可以来到 Preference 这个地方。好，这是第一种来到 Preference 然后 Look and Feel 的地方。那我们把它关掉，再来一次哦。如果你使用的是你的电脑的那个触控板的话，那我们就用2只手指头点上你的触控板，那么你就可以看到一样 Preference 点上去，那你一样可以来到这个画面。好，再来第3种方法呢，就是我们在这个 Command Line。Command Line 是什么呢？ Command Line 就是我们的指令行。那我们的指令行左边有一个这个这个是小于的符号，然后大于的符号，还有这个三角形箭头哈。那我们点上去一样可以看到我们的 Preference， 打开来它一样会来到这个画面。好，介绍完3种方法之后呢，接下来我们就是要来告诉大家如何更改这个网底的颜色。其实呢，网底颜色很简单，它就叫 Model Place。为什么叫 Model Place？ Model 就是做模型嘛，Space 就是一个地方嘛，所以 Model Space 就是制作模型的地方。那么我们点上去，你就可以选择你要的颜色。好，假设我今天要来个白色啊，点上去了，那它就变成一个白色的网底。那你可以选择你自己喜欢的颜色，没有问题。只是说呢，由于我们的线条大部分都是用鲜明的颜色，如果要做一个强烈的对比的话，我们会希望用比较深色的颜色，会比较好做一个比较好看到，也比较好对比，所以我们还是会选比较深色的画面。好，假设你今天选好你自己想要的颜色，因为我比较喜欢深色的，所以我就选了深色，那我就按 OK， 你的画面就来到你想要的颜色。好，再来呢，我们刚刚介绍到这个 Command Line， 我们还没有正式的讲到它。先来讲讲这个 Command Line， 它叫做指令行。指令行当然是可以下你想要的指令，不管是你想要给它一条线，还是你想要给它一个圈，那都是可以从指令行来下指令。但是前提是你要背指令，那你才有办法用指令行来下指令嘛。好，那指令行呢，除了你可以从这边下指令之外呢，我们当然也可以看到我们过去下了哪些指令啊。这边有个箭头点开来，我们就可以看到过去下了哪些指令。你把它点开来之后呢，它就会存在这里。那你是不是觉得它有点烦？但你又想看到过去的指令？好，你移到这个边边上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指令行放大跟缩小。一般应该是不会有人把它放那么大啦，所以我们就把它稍微缩小一点点，让你可以看到你前一个指令到底是什么，然后但是又不会遮挡到你的萤幕画面。那么指令行还有一件事情，它有可能会跑掉了，它不知道去哪了，去外面玩不想回家了，那要怎么办呢？它可以拖着它动来动去啊，不见了，这要怎么办？
来，我们这边有一个向下箭头，我们按一下它，它要回到我们定位的地方，所以叫指令行定位。我们一定要让指令行定位到它应该要去的地方，这样子呢，才不会造成我们在画面操作上的一些困难。那这就是我们习惯画面的这个单元，同学可以来练习操作一下。